我们一个法国朋友，Hello。Bonjour, Maître Lou. 卢台长您好。你好。Alors, je souhaiterais savoir quelle est ma mission dans cette vie. 师父，这位法国佛友想知道他今生今世投生到人世间的使命是什么？Alors, je suis né en 1980 du signe singe. 他是1980年出生，属猴的。你告诉他，他的使命就是来帮助人家、穷人，还有就是还债，他就这两个使命。OK, merci. 他自己很清楚，他会经常帮助别人，但是人家他帮助完别人，人家不理他了。哎，你翻译啊，小姑娘，你跟他讲呀，你。对，师父，因为这个他带的那个翻译器，他知道。对他肯定，他说对的，谢谢台长。怎么会不对啊？鼓掌呀！外国人、中国人一样看，不管什么人是一样看。Et une dernière question par rapport à la santé, la mienne. 第二个问题想问一下他自己本人的健康状况。他刚才说他是属猴的是吧？1980年属猴的。你告诉他，他这个咽喉部分呢非常不舒服，经常会咳嗽，这里很干。对的。还要讲下去了，还有他的腰很不好。大爷。对的。谢谢。还有，你告诉他，他年轻的时候非常好，现在呢年纪大了之后呢，他的记性很差，记性越来越差。是的，有一点开始了。而且你告诉他，他还有一个问题，他的肠胃和小腹部非常不好，肠胃经常不舒服。对的，完全正确。还有，现在在他的心里边有一个事情让他终身会遗憾，就是会让他很难过的，是什么事情呢？就是他曾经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朋友，一个男友，也不知道是一个朋友，就说后来跟他分开了，他一直怀念着他，忘不了他，他使他心里非常难过，台长看得出来的。Oui, ou un ami très proche, tout à fait. 是的，他现在还经常想的一位曾经非常亲近的朋友。你告诉他，他这个人良心是很好，但是呢，台长也不想讲他的感情问题了。我就是希望他呢，就是把身体弄好。身体呢，他以后晚年会出现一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关节，他的关节会很差。D'accord, ok, merci. 谢谢。